看着那么硬，结果绿猪感觉好像也是动都不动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刚刚看到，感觉好像这个红色愤怒鸟有点给它绕腿的感觉呢，这样行吗？这样可以吗？好了，红色你给我下来，红色你过来，我们试试看另外一只好不好？我们试试看另外一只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，相机准备好了没？相机准备好了还没啊？但是我们再准备好一下相机哈。红鸟我们让它就定位好不好？我们试试看下一只是谁？下一只是黄鸟，对不对？下一只是黑鸟哈，我们准备黑鸟 ，OK。刚刚说这个黄鸟还有一点点害羞，我们下一只准备黑鸟。黑鸟准备好了哈，那大家下面的观众朋友，这个相机准备好了哈。又来了，要倒数了，准备好了，倒数3、2、1，发射！跑啊跑，冲！哎呦！这有感觉，这绿猪感觉有往后，哎，是要打，不是要亲嘴，好不好？不是在亲嘴，好不好？好，往后走哈。我们让黑鸟这个脸可以看得到路哈。好，所以红鸟也试过了，黑鸟也上场过了。接下来怎么能够不试试看我们这一只飞毛腿呢？飞毛腿大家也来试试看，大家说好不好？飞毛腿的黄鸟准备好了吗？好啊！下面的朋友们准备好了没？跟着我一起准备倒数了哈，这个同仁们准备这个飞毛腿不要叫假的哦。3、2、1，发射！哎呦，绿猪动不动了，等着，哎呦，哎，感觉绿猪在碰到黄鸟的时候比较不能招架的感觉哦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来自于北欧，大家现在全世界最流行的一款游戏《愤怒鸟 Angry Bird》。大家再给我们这些辛苦的气球人员们掌声鼓励，好不好？